下面我们来关注，由于盗窃猖獗，沃尔玛决考虑提价或者关店。沃尔玛的首席执行官表示，公司将不得不开始提高价格，甚至关闭商店。根据 ABC7 报道，随着零售盗窃案的增加，12月6号，沃尔玛的首席执行官道格·麦克米伦表示，如果检察官继续对入店行窃，特别是有组织的零售盗窃采取宽松的态度，沃尔玛将不得不开始提高价格，甚至关闭商店。麦克米伦说，每个店面都有安全措施，但也要与当地执法机构合作来解决这个问题。他的讲话是在州政府努力解决这一问题之后发表的。这个假日季，加州公路巡逻队的零售犯罪特别工作组增加了在购物中心的执勤，该工作组取得了一些进展。自成立以来，他已追回价值近$2600万的商品。Target 等竞争商家也看到了零售盗窃数量在大幅增加。该公司最近报告，与去年相比，今年的损失增加了4亿美元。